你是我们家现在最帅的一个大帅哥，过来呀，贼胖子，小点声，你过来呀，贼胖子。好好的跟你们俩直播，你们俩竟然在这干仗，兄弟俩有什么好打的？啊，一点不给我留面子，直播的时候，给面子就下来。笑得有一点猖狂，对你的态度很嚣张，你会不会？